好来，乡亲啊，咱继续要来讲，啉酒袂使开车、骑车，参骑这个铁马、骑电动车，甲3轮的以上的手刹车嘛，拢袂使哦。只要这个酒测超过0.15毫克，或者是血液酒精的浓度超过0.03%，就会当来罚款600到1200块。若是拒绝酒测，罚2400块。新北市邦桥有一个男子啉酒骑铁马，咧转弯的时阵去摔倒，去弄到小客车。警察到场，佮一直甲警察来撸，最后互扣手铐，带转去警察局。你嘛有会啊？你不配合啊？什么办法？甲警方是一句来一句去，这个姓郭的查甫人伫站暝，甲你骑脚踏车倒来的时无设置，并且去弄到一台轿车，经过酒测达是0.9因。因车祸现场高姓男子酒醉无法自理，警方是依警察自愿行使法将其带还所实施管束。这个查甫人话讲袂清楚，尾仔警方将伊送去派出所。这个姓郭的查甫人因为啉酒了骑脚踏车有一张罚单。嘛要特别提醒乡亲，啉酒莫驶车，你唔通当作讲骑脚踏车就无代志。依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，啉酒了驾驶慢车游玩会收到罚单。属于慢车包括有脚踏车、电动车、3轮车等等，只要经过酒测，酒达超过0.15毫克，也是血内面的酒精浓度超过0.03%，就袂使驾驶，也是刹车。若是被抓到，就会罚钱，罚600到1200块。啊，若拒绝酒测会罚2400块，千万唔通当作讲无遐税，违规上惊唔是罚钱，是惊出意外，害人不害到家己。